咳嗽咳痰总不好，白开水里加4-5，简单又便宜。很多人感染了甲流、乙流或者普通感冒，咳嗽咳痰呢一直好不了。分享一个小方子，建议点赞收藏。这个小方子呢叫做生姜甘草汤，它出自药王孙思邈的千金方，取生姜15克，甘草12克，人参6克，大枣15枚，水煎服就行了。适合一直咳嗽咳痰还伴有嗓子干痒、口干口渴等一些情况的人群。我是许医生，关注我了解更多健康小知识。